两位兄弟平安，真欢喜，搁一摆转来甲上帝的厝。本来想讲有风雨啦吼，结果是小可雨，无啥风啦吼。我记阮细汉的时，那像风台较严重啦吼。我细汉住迄落做一本宿舍，若有风台来吼，两件代志要准备，第一面桶要去新雨水啦吼。第二就是风若扫来的时，阮兜的网搭拢会安尼飞落要对风安尼飞吼。咱即摆咱就雨水较严重啦，上帝，我想照顾咱即个岛屿会看顾咱，所以咱迄个风台甲今日下晡才会登陆啦吼，所以大家互咱爱注意啦吼。若气象报告讲这个风台去的，搁转来吼，若物件去搁对遐搁转来吼，这要较注意，这较危险吼，所以大家较注意吼。好，咱来开始咱今日敬拜，无论是线顶还是现场的，咱三家头来祈祷。阮伫天的阿爸爸上帝，阮感谢你，你是永活的上帝，你是有好意思的上帝。主，阮知，阮无论拄着什么款的情景，主凡事道来，要互听主的人得到利益。阮无论这个风台安怎过，主，阮要得到听主的人，阮要得到利益。主，阮今日伫遮要搁一摆起做这个祭坛，阮将这个祭坛献伫你面前。求主你即时，甲阮每一个有份伫即个时间，逐项的代志拢交代伫主你的手头。阮今日也要特别甲阮李传道的讲台交代伫主你的手头。主求你复兴伊，主求你引带伊伫文山教会的服侍。主阮啊，求今日伊所讲的、甲听的，拢通得到利益。即时阮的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兄弟平安，咱即马开始来脱离咱的诗歌。咱首先来看新鲜诗184首，上帝疼叹，咱会遐大。好，咱请司机甲咱大一解。上帝疼叹，咱会遐大，欢喜喜乐互我，讲我卑微。小可的人，互我甲伊滚我，因为我知所信的救主，若亲视我靠，会得到伊保守，会保守所交托伊的，会保守直到迄日。好，来，咱这首台中这些个吼，来，咱来请来同齐来演第一集，来请。上帝疼叹咱的亚大，欢喜喜乐互我，连我卑微世我的短，互我到伊困我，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亲信我靠。来第2集，耶稣恩典那的热情，就我的我心内，因为对心灵给我的心内平安自在，因为我在所信的救主，那亲信我。好，来，咱即摆来继续，咱来看后一个信息是226首，是上帝千大威严做王。咱即摆要
后来像咧即两首吼，226个，等下还有一首235吼，乐圣诗是拄好咱的杨世阳牧师所写的词吼。拄好这两首都是杨牧师、尤摩苏写的。那尤摩苏是咱早期的南部的那个非常有非常有名的牧师吼，伊甲迄个巴克里牧师，大家拢知巴克里牧师一起编撰那个白话文圣经吼，就是台语的白话文圣经。那时候当时巴克里牧师邀请杨牧师等人一起编撰那个台语白话文圣经，对新旧约白话文会有非常大的贡献吼。好，来，咱同齐来看，同齐来听第一集。那是。咱请思琴继续弹吼，咱这首大概吼，可能第一届唱吼，较无熟吼。第一节是讲上帝千大威严做王，严大能力来下，世界就坚固无摇动，宝座建立基早。好，咱即马吼，第一节再来唱一届。好，来请第一集。上帝千大威严在龙，严大能力来下，世界就坚固无摇动，无阻建立的基早。好，来，咱来看第二集，来请。我主上帝，永远万能，虽然大水大响，你最大威有大归人，爱愿不断美样。好，咱继续看第三集，来请。只管上帝你的感情，真正把心坚固。上帝的你永远最深，真能应该幸福。好，来，咱继续看咱的乐圣诗吼，9月份的乐圣诗，新圣诗236首，恁着真声记大上帝。好，咱请司琴甲咱弹一届。这首嘛是吼杨牧师、余牧师写的吼歌词。好，来，咱大家来请第一集来请。恁着真声记大上帝，主来永远无敌。人对咱高手主社会，应该着讲真话。不要紧来，咱来再来，第一集再来一届吼。好，来第一集来请。恁着真声记大上帝，主来永远无敌。人对咱高手主社会，应该着讲真话。好，来第二集。恁的公羊
好，来第三集。你苦难中对主来求，伊就我归天求。一般的路过所以行，路途我的想。好，来，咱第四集搁来一届，来紧第三集搁来一届吼。来第三集来请。你苦难中对主来求，伊就可怜真求。一般的路过所行行，路途我的想。因为这首蛮多那个连过去也唱的歌哈，所以大概可能用心看一下上面的两个8分音符放在一起的哈，可能比较稍微有点较无适应哈，多给进几届可能知影怎唱哈。好，来咱继续来看第4集。好，来第4集来请。主行其事愿主来，欢乐无路见白。因无的心地着马祖，就想我彼快乐。来，咱第4集再来一届来。主行其事愿主来，欢乐无路见白。因无的心地着马祖，就想我彼快乐。好，咱诗歌锻炼到这，咱请准备心来敬拜上帝。敬畏上主的人，上主要指示伊所着行的路，伊的心神为得着安息，伊的后代为心食所应允的土地。即摆咱来唱一首诗歌，圣诗235首，圣诗235首，恁着亲写至大上帝。恁着亲写至大上帝，慈爱永远无退。人对投
逐个受主赎回，应该着讲即话，请起立来唱全首。请坐。即摆咱来用主导文来告白阮的信用。阮伫天的爸，愿你的名是，你的国领导，你的旨意伫遮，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日时今日互阮，赦免阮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你传阮入彼市，着救阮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权力、荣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即马咱来读课英文34篇，课英文34篇，诗篇146篇。课英文34篇，着称赞上主。我一生要称赞上主。毋通挖苦君王。因一个断去就归土。靠哪个的上帝帮助的人真有福气。伊创造天地海，嘛创造其中的万物。伊为着受枉屈的人伸冤。上主讨棒受冤家的人。上主扶起受压制的人。上主保护厝内人，伊扶持孤儿寡妇。上主为永远作王。着称赞上主。即摆过来唱一首诗歌是圣诗225首。圣诗225首。上帝称大威严作王，用大能力来下，世界就坚固无摇动，宝座建立吉早。请起立来唱全首。
请坐。请大家同心压头来祈祷。慈悲听阮的天父，你是和平的君王，全知全能的上帝。主愿知，你赐下耶稣基督为阮顶十字架，你救赎的恩典，互阮知，你永远袂放弃阮，你是阮患难中随时的帮助。主，你是智慧的源头，是阮的力量，是阮的避难所。求你常常坚固阮的信心，互阮勇气、力量来面对阮的罪，互阮愿意倚靠你来脱离罪恶的捆绑。自身伫你的荣耀，愿你使阮搁较侪信心来信靠你，来找求你，了解你的旨意，互阮会当忍受你丰盛的恩典，嘛知你永远甲阮伫地。主啊，最近伫台湾有侪侪风台，求你保守阮的出入平安，保守台湾的人民会当平安度过遮个风台造成的灾害。主啊，阮知只有你才是迄位顾真顾活的主，互人平静安稳的主。盼望伫台湾有搁较侪个人会当认捌你，来得到这永远的福分。主啊，阮谦卑来到你的面前，阮为着教会的兄弟姊妹、会友来祈祷。主啊，你知影阮的软弱，你知影阮的忧伤，你了解阮的需要。求你的信心亲自来安慰阮每一个人的心，互阮会当得到困力。求主嘛保守教会每一位同工，互阮会当有一粒顺服的心，互阮彼此相贴。阮事工全部交互你来引带，你掌权伫阮中间。阮恳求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即摆咱来读一段经文，记载伫创世纪第34章第1节到17节。创世纪34章第1节到17节，现着我来读第1节。利亚甲那个所生的查某囝低娜出去要见迄所在的查某囡仔，迄所在的无比希米人哈莫的囝示剑。看见伊，就求伊，甲伊杀甲困，凌辱伊。伊的心恋慕哪个的查某囝低娜，听即个查某囝用好话来安慰伊。示剑甲伊的老爸哈莫讲，求你甲我聘即个查某囡仔做某。哪个听见伊拍落山伊的查某囝低娜，迄时伊。遐个囝甲伊的前身伫山里，哪个静静无做声，听候伊倒来。示剑的老爸哈莫出来见哪个，要甲伊讲话。哪个遐囝听见即个代志，就对山里倒来。大家毋甘愿，十分生气，因为示剑伫以色列最初见效的代志。甲哪个的查某囝杀甲困，这本是毋应该做的事。哈莫甲因参详讲，我会举示剑的心羡慕你的查某囡仔，求恁将伊互我的囝做某。恁甲阮大家结亲，恁通将你的查某囝互阮，恁也通带阮查某囝。第10节，
恁甲阮三甲徛起，对伫你的面前，恁带只徛，做生理建伫产业。事件对查某囡仔的老爸甲伊的兄弟讲，愿伫你的面前得到稳定。你所对我讲的，我要互恁。厝在恁要对我讨偌济聘金甲礼物，我的确照恁所讲的互恁。只有爱恁用查某囝互我做某。那个遐个囝因为事件拍落山，伊的小妹蒂娜就用奸诈的话来引事件甲伊的老爸合约，对因讲，将阮的小妹互无受隔离的人做某。这代志阮袂做得，因为迄是阮的见笑。恁所有的查某人若拢受隔离，亲像阮前友有即一项才通应允恁，阮就将阮的查某囝互恁。阮要带恁的查某囝，阮就甲恁三甲大诚做一个百姓。假使恁毋听阮的话来受隔离，阮就带阮的小妹来去。即摆咱来请信歌队来献诗，伊要献的诗歌是主导文。
今日咱来请李和传道来讲道，伊的题目是支那事件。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这是我头一摆伫遮讲道，会小可紧张，请大家迄个体谅。伫咧开始讲道的进前，我想要邀请各位兄弟姊妹来听一个声音。伫咧这段经文内底，恁敢有听见什么声音？恁敢有听到支那伊的声音？这款的声音，对伫拄仔经历着台湾Me Too运动的咱，应该无介生分。Me Too运动是咧指讲，伫咧权势的压迫下面，受到有关性方面的扰乱，也是伤害的人。透过 Me Too 运动，就是我也是这三个字，来彼此来理解、来陪伴，也透过 Me Too 运动的兴起，将遐受伤的人彼此连结做一伙，互遐个人会当伫即个黑暗中，因所流的目屎，诚做彼此陪伴，行过痛苦的困难。因微小的声音，透过每一届 Me Too 的即个字，互即款互相理解的心来传出去，并且带来的是创伤的医治甲恢复，并且改变权势所带来的压迫。这就是 Me Too 运动的主要的目的。伫经文中，遮个男性敢有听到支那的声音？互咱透过今仔日圣经甲圣经经文对话的过程，来听看卖即个经文内底敢有支那的声音。咱做伙来祈祷。每时每刻，甲阮同在的上主，阮即时来到你的面前，恳求你透过伫带伫阮内心的圣神来甲阮讲话，互阮对你的话语中间来得到快乐，得到喜乐，得到毋忘，互阮的生命伫你的话语甲教导中间来得到医治甲恢复。求主你来保守，互讲的甲听的，拢伫你的灵命中间来得到利益。阮的同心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对顶礼拜牧师所讲到的，当雅各伊来面对伊无法度来面对的过去的时，伊用尽心思想要安怎，想要看要安怎安全下庄。伫咧后来，伊当着伊咧经历着甲上帝相恩的即个过程中间，互伊来认捌着家己伊的软弱甲无快乐，然后伊学习着啥物？伊学习着放落家己，摒空家己。然后幸福伫上主的带领下面。对顶一章的经文，会当来了解雅各甲以扫和好了后，伊先去一个所在叫做所挂，甲城主来买即块伊要住的土地。我想当雅各伊咧买即块土地的时阵，伊心内的大石头总算是放落来啊。若是我是伊。我买了一定，我足欢喜，等于一定是感谢上帝，讲主啊，我经过遮歹遮困难经过的代志，你拢带我经过啊。刷落来，我要甲我的家族伫即个所在来起造我的家族。所以伊伫迄个所在，伊后来是经过约旦河到一个示剑即个所在，伊伫遐起造一座坛，要来感谢上主，感谢俄勒上主。这嘛，互我想到讲吼，有时阵伫咧教会内底真侪兄弟姊妹伫咧买厝的时阵，拢会办啥物？日厝礼拜。邀请兄弟姊妹甲牧师做伙来参加这个日厝礼拜，毋但是要将即种辛辛苦苦所买来的厝来献上感谢甲阿乐。搁另外一方面，嘛是因为基督徒认为厝毋但是休困的所在，甲享受家庭美好生活的所在尔。更加是来体验到上帝的疼，甲耶稣的疼的所在。所以日厝礼拜是厝内所有的人做伙用信仰来宣告耶稣是阮厝的主，就是耶稣是基督是我家之主，诚做一个信仰告别，一个美好的见证。
但是当咱来看雅各伊甲伊的家族，因敢有甲伊厝内的人做伙来宣告耶和华是因厝内的主吗？咱会当对头前的经文看到拉结伊偷客因老爸的身上，搁有对后一章35章来看到因厝内上帝叫因雅各叫因的囝儿叫因厝内的人甲因的生命因拜的偶像。甲一寡物件爱洁净，爱处理掉。对遮就会当来发现讲，雅各伊的信仰，亲像敢若属伫伊家己甲上帝的经验内底尔，并无来影响到伊厝内的人，来互因独独来倚靠敬拜即位独一的上主。伫今仔日的经文34章，狄娜伊就当着即种互人真艰苦的代志。当狄娜去到迦南地。来见遐个查某囡仔的时阵，就互迄当时族长的囡仔后生示剑来看到。伫遮咱爱来注意，示剑是一个所在的名，但是伊嘛是一个人的名，所以有时阵可能会无啥会清楚。伫即个所在看到即个人，即个示剑，伊看到狄娜了后，就一见钟情，就是人讲啥物，爱上一个人只要1秒钟，忘记一个人要一辈子。啊，无若是讲即摆少年人咧讲的，就是讲示剑，就是啥物晕船仔啊，毋知大家敢有听过？伫咧《申命记》22章28节到29节，遮有讲到，若有查某人拄着还未订婚的在色女，甲伊掠地，强奸，互人发现，迄个甲伊强奸的查甫人，着摕570公克的银，交互查某囡仔的老爸，搁着带伊做某。一世人袂用得甲伊离婚，因为迄个查甫人已经甲伊凌辱。所以，咱对即个经文中间看出，迄当时的律法对强奸的罪行，其实是真无公平的。伫迄个时代背景下面，对伫示剑即种有钱的少爷，伊用迄一丝丝仔钱，伊根本无要无紧，伊想要选择用即款的方式，互狄娜。成做伊的查某人，当然对方的家长、厝内的人嘛有权利，无爱甲查囝来嫁互伊。但是伫迄当时，足注重在色女文化的即个背景下面，就算讲雅各最后无甲狄娜嫁互示剑，大概嘛会当来想象讲，狄娜伊的一生嘛差不多乌有去啊。所以当示剑看见狄娜的时，伊就去甲伊掠来，并且用强迫的方式甲伊发生关系，甚至甲狄娜关伫伊的厝内。当雅各听到即个代志了后，圣经记载伊安怎？伊恬恬无讲话，伊嘛无派人去参野来去叫因的后生拢转来。虽然雅各伊一世人拢经历着上帝一步一步的带领。但是，亲像遮个，甚至伊伫甲上帝相演的即个过程，伊阁得到上帝的祝福。但是，当伊碰到危险甲现实的状况的时，伊亲像甲伊的老爸、甲伊的阿公共款，嘛拢牺牲厝内的查某人来成做牺牲的对象。对第7节，咱会当来看见，有人主动安怎走去找雅各伊后生来讲遮个代志，遮个人听到非常的生气。经文讲10分会生气，我想应该是100分。为什么经文的作者会伫第1节会强调利亚所生的查某囝是狄娜？这个答案，等下我伫后壁会讲。伫第7节其中有讲到，因为示剑伫以色列即个伊的厝做了见效的代志。伫短短即句话，就会当看出雅各伊的后生。是咧想起示剑即款的行为，其实会当看作是对以色列即个家族整体的一个侵略的行动，甚至是对整个以色列家族的侮辱。所以，对雅各厝内的人、查甫人，因会感觉讲是阮无好好啊来保护家己的产业，递到互示剑会当来亲门大户来侵略阮的家族。另外一方面，就是伫我第1节咧讲的，狄娜是谁所生的？
是利亚所生的。当咱来看后一章，咱就会当来看见利亚所生的囝有这几个。伫创世纪35章23节讲，利亚所生的是雅各的大囝流便，佮有西面、利未、犹大、以撒加、西布伦这几个。所以会当看见这几个拢算是迪娜的共爸共母的亲兄弟姊妹，也无怪因会有即款的情绪。咱拢知影，利亚是雅各受到欺骗所娶的某，嘛因为安尼，其实一直伫利亚甲拉结即个关系中间，有存着真明显的无公平。若是咱将即个背景由来到即马现代，咱咧看台湾的连续剧，咱会当看见利亚就亲像迄个无受人看重的大房，嘛因为安尼大房的囡仔嘛常常容易造成互人看轻的即个情形。甚至咱嘛会当来想象，遮个囡仔伫咧因的家族内底自细汉，看到爸爸对妈妈即款无公平、看轻的即种态度，其实嘛咧影响到遮个囡仔要安怎看待伊家己的性命甲价值。所以，当遮咱嘛当来小可来了解，啥怎后来西面甲利未，因想要来做遮足恐怖的代志，是因为因伫心内想讲，我爸爸一定是袂替妹妹来去讨公道的啦。照以前安尼即种态度吼，阮爸爸应该是袂去做啥物代志，所以阮即房的，阮遮个哥哥的，一定安怎替妹妹讨回公道。所以因还会来去计划遮真恐怖的代志。伫咧整个即个迪娜的事件内底，咱会当看到两个失去功能的老爸，一个是佮看到一个互人成歹的少爷，佮有一群真生气、滴到犯罪、做无好的代志的查甫人。事件伫咧做遮个代志了后，伊甲伫第4节，伊要求哦，伫咧原文顶面其实是要求哦，毋是讲拜托哦。伊讲：爸爸，你去帮我提亲，我要娶迪娜。伊是用即种态度，所以嘛，伫咧原文的过程中间，你会当看见，其实事件毋是一个真正是用成歹啊，无介对爸爸无介有礼貌的一个囡仔。伫遮嘛看到伊的老爸哈默，伊就去帮伊的囝提亲。咱会当看见一个老爸对后生犯罪的即种挺身到啥物程度，一直到安尼，伊的囝来做安尼一款无好的代志，伊嘛是安尼继续替伊去收煞。另外一边，咱来看到的是无受到厝内人重视的查某囡仔，所以一边是互人成歹的查甫囡仔，一个是互人无看重的查甫囡仔。这嘛亲像伫咧亲像创世纪的即个作者，伊咧提醒咱伫咧教养囡仔的即个过程中间，应该要有适当的管教，并毋是完全的疼甲挺身，嘛毋是冷淡，也是讲无看重囡仔的性命。而咧面对囝儿逝世因之间的关系，嘛无应该爱偏心，也是讲互相互因有比较。较早阮妈妈拢甲我讲吼，阮姐姐较敖读册，我袂晓读册，所以后来我读新学院，阮妈妈嘛惊一条。题外话，阮妈妈一直以为，因为阮妈妈伫咧带阮细汉的时阵吼，伊拢有一个感动，讲伊的囡仔应该会读新学院。结果大汉了，我读了，伊甲我讲，我真正无想到是你，我想讲应该是姐姐，嘿啊，真无礼貌。所以好，甚至咱伫咧即个过来，阮看伫咧34章后歹势，即个 PPT 走去啊，34章30节到31节，会当来发现。雅各对伊的后生的即辈，敢若有烦恼啥物？伊敢若烦恼伊伫咧地区的名声，也是讲伊即个家族规个的安全。伊并无去责备讲伊遮个囡仔杀遮侪人呢，伊嘛无责备讲遮个囡仔去抢夺遮个人的财产，查某人甲囡仔呢。伊敢若质疑讲啊惨啊，我名声臭去啊！啊惨啊！啊，遮家族安尼大下危险，伊无对着伊囡仔所犯的过错有一个重点的责备。
咱嘛知影，上帝伫咧旧约的中间，伊是无欢喜伊所竞选的家族甲外邦人有伤济的交叉的，因为伊无希望着因受到其他宗教甲神明文化的影响，所以咱会当对即边会当来看见，雅各其实对伫伊家己的家庭的信仰生活，并无发出真大的功能，嘛是讲伊无真看重。甚至是讲，伊定定抓袂到信仰的真理的教导来教导伊的厝内的人。其实今仔即段经文，我咧准备的上较真特别，就是对迪娜和事件强迫来发生关系，一直到提亲的过程，佮后来西面甲利未，伊去做遮，伊去骗遮的人，行割礼，然后去杀死遮的人，抢夺遮的人的财产。伫即个过程中间，一直到最后，雅各伊来责备伊的囡仔的即个对话做一个结束，咱拢无听到啥物，拢无听到上帝的声，咱嘛无看到上帝伫即中间有责备因，也是叫因爱创啥，叫因爱悔改，拢无。上帝的声音一直到35章第1节才开始的，伊叫上帝叫雅各爱等于到伯特利即个所在，就是起初伊闪避以扫，上帝甲伊显现利用的迄个所在。上帝爱雅各等于到即个所在，重新来想起起初的迄款感动甲信仰的确信。创世纪迄当时咧编写的目的，就是要互迄当时的以色列的人来了解，伫咧压未有律法进前，遮的人，恁的祖先。是安怎靠着信心来过生活的？创世纪咧写的过程，就是要互遮个人来了解恁信仰的前辈，伫咧还未有律法的进前，伊是安怎靠着信仰、信心来行出合伫上帝心意的生活。所以伫遮，咱嘛会当来理解以色列人的历史，其实也是咱基督徒伫咧属灵层面的历史。咱拢需要透过遮个故事来明白着上帝伊的列理，甲伊对属伫伊囝儿、伊的百姓的计划。所以，就算讲上帝无伫即个经文中间来对话，来讲出伊的教导，但是咱嘛会当对咧经文的查考顶面来找出中间值得咱学习的信仰。所以，今仔即段故事甲现代的咱，其实嘛有真亲的关系。伫咧31章第1节，伊就讲到迪娜伊出去，即个出去伫原文内底有诶学者认为是较负面诶意思。通常因若要用出去诶原文，毋是即个意思，但是伫咧即个所在特别强调较有小可负面诶意思。伊嘛是要透过即个字来表明讲，其实迪娜伊出去找遮外邦人诶查某囡仔，是厝内诶人，也是讲上帝无欢喜。也是讲厝内的人无稳准的一个代志，所以伫即个行为中间，咱会当来看到，伫咧彼得前书5章8节，着警醒，着警醒，因为恁会对着魔鬼亲像咧吼会使四过行，咧敲找通吞食的人。雅各的家族，伊就伫今仔日的经文中间，遇到即款的困境。当咱来亲历来看见。亲历来看到事件伊的行为，伊嘛来透过抢夺迪娜来成做一个同化种族的一个策略，种族同化的策略。事件城的人，因其实拢足孝顺雅各因兜的财产，所以因真欢喜利未甲西面因提出来的条件，因为因认为会当透过这种彼此通婚的方式。一步一步来夺走雅各因兜所有的财产。伫咧 C.S. 路易斯，伊有写一本册叫做《小心魔鬼很聪明》。这本册主要就是用撒旦的角度来描写，因是怎样伫咧基督徒的生活中间，藏着真侪的物件，也是讲来小可豆豆来影响基督徒，来拆毁基督徒因的信仰。也是讲来引诱基督徒来离开上帝的厝。内底有一段故事，伊讲，有一个真好的基督徒，即个撒旦看伊就无顺眼的，所以伊就撒旦就叫伊个细汉的，吼，内底是讲大魔头甲小魔头，吼，
伊就叫伊细汉的吼，开始藏一寡有钱的人，藏一寡穿了真水的人，穿了，搁藏一寡物质生活真好的人，伫即个基督徒的身躯边，甲伊交朋友。伊拢无对即个基督徒做啥哦，但是即个基督徒豆豆啊，伊想要，伊看见即个人遮好呀，即个人生活过了遮好，即个人驶遮好的车，即个人穿遮好的衫，然后豆豆啊，即个基督徒嘛想要变成甲因共款的人，然后即个人即个基督徒渐渐生出比较的心，一直到最后，即个基督徒渐渐失去伊家己。甚至到最后，伊可能会离开即个信仰。所以，伫咱的生活中间，真侪小小的所在，就是魔鬼都是藏在细节里面。魔鬼拢是藏伫咱生命中的黑暗内面，也就是讲，咱嘛真歹去找到遮的物件。所以有时阵伫咧教会内底，咱若彼此分享的时，就是亲像甲遮的物件带入去到光的内面，伫光内底就啥物，就无黑暗。光来，黑暗就出去。伫咧咱的生命所在，嘛有真侪即款黑暗的所在，是咱无发现的。伫咧囡仔的过程中间，可能因为主要照顾因的人，错误的对待，甚至是听性，对因的生命来造成真大负面的影响。也是讲，伫咧青少年的时，伊嘛可能是咧超出同伴的认同的过程中间，去跟对即个世俗的一个文化甲流行。当然，我毋是讲即种流行甲文化是无好的，但是咱嘛爱来起做咱的青少年有一个熟练的眼光甲准则来思考，并且来思考讲神性甲俗世之间的差别，甲距离到底有偌长？嘛，伫即个中间来互起做青少年，因会当来保守因家己的心，无受到即个世界的影响。反倒到因会当来用伫教会所领受的真理，来成做一个有影响力的囡仔。另外一方面，咱嘛爱来思考小心的，就是莫因为安尼跳入去批判的即个陷阱内底，就是讲不要掉入批判的陷阱里面。咱有时阵爱需要透过带着仁爱的心，甲来讨论、来思考，莫互撒旦魔鬼伫咱的教会，也是讲伫咱的讨论中间有伊徛起的所在。伫咧工作上，遮个青少年，也是讲遮个基督徒，因有时阵拢会分享一句话，因讲吼，理想很丰满，现实很骨感。毋知大家敢有听过？其实即句话我听了嘛，感觉真有感受，就是有时阵当我迄阵咧食头路的时阵，我嘛咧想讲，其实有时阵要伫工作中，爱来坚持家己的信仰的真理，敢若是一个足天真，还是讲足理想的代志。甚至你毋免等别人怀疑你家己，你家己就先怀疑啊，讲我安尼敢会伤天真，我安尼敢会伤理想化。伫即个过程中间，咱嘛爱来想的是，当咱伫咧工作上，遮个行为，就亲像破窗效应。破窗效应就是讲，拄仔开始破一空，一个玻璃破一空，然后因为人看到遮破一空，若无去补开伊安怎？想讲这就是无人买，就继续来破坏。即个破窗效应就咧讲，当咱拄仔看去，亲像只是小小的妥协尔。也是讲小小的问题尔，但是到最后，咱会化做一个无法度收煞的一个大问题。所以伫咧工作上，其实咱一直讲，咱着爱伫小可代志内底爱尽忠，安尼咱嘛有法度伫大代志顶面来尽忠。伫咧家庭内底，咱扮演的角色是爸母，也是讲翁婿，也是太太的角色。当咱愿意伫上主的面头前来誓约的时，咱嘛时刻来警醒着家己。小心面对家己甲人之间的即个关系的距离，也是讲避免家己行入互你受到试探的一个所在。伫咧囡仔的教养的顶面，
当咱带囡仔来到教会内底，来到圣殿内底接受小儿的洗礼的时阵，嘛是甲上主伫咧伊的面头前誓约，愿意用一生用上主的真理、甲基督的疼，甲亲像圣神的陪伴甲提醒，来陪伴教导咱的囡仔。但是，只是咱嘛爱来思考，咱的灵命敢真正有合伫即个？咱的灵命敢有真正合伫即个信仰的真理内底？也是讲，咱的灵命敢有法度来养饲遮个囡仔大汉？咱搁怎样爱伫即个信仰的过程中间，一直进步，一直进步，会当来成做咱的囡仔的模范，甲学习的对象。伫咧年长的阿公阿嬷身上，咱嘛爱小心，魔鬼有时阵会用真济的话来控告咱家己。魔鬼拢常常讲啥物？你已经老啊，无路用啊，你已经拢破病啊，恁拢是咧。之前我工作的所在有真济长辈，因拢甲我分享讲，反正我无效啊啦，反正我破病，我咧等死啊。因常常用即款的话来控告因家己，但是其实当咱每一个人来到教会，咱有一个真特别的困难，就是伫属灵内底，咱无因为着年纪、身体来得到衰败，就是讲咱应该拢爱重新来用属灵的眼光来看待家己的性命。我常常讲，教会遮的长辈是亲像啥物？咱教会的军火库，就是恁的祈祷，拢提供阮遮的少年人，伫咧面对即个世界的冲突甲征战的时阵，恁的代祷成做阮的保护，嘛成做阮的溃烂。所以，遮的教会内底的长辈，应该是爱成做阮每一个人。教会内底每一个人祈祷的啥物大军，祈祷的一个真有气力的一个群体，所以安尼教会的长辈敢有真重要？敢有？敢有？哦，安尼好。最后，恁可能会问讲吼，团队你讲遮久吼，迪娜的声音到底伫倒？我必须真遗憾的来讲。真正是无迪娜的声音，但是虽然无迪娜的声音，但是现在的咱会当来发出家己的声音，也就是讲拍开家己的内心，嘛来理解陪伴别人的声音，就亲像我头仔前言所讲的，即个 Me Too 的即个声音共款。但是伫现在的咱伫即个教会内底。成做一个属灵的家庭，成做属灵的一家人。咱敢有愿意伫咧咱属灵的厝内底，嘛找着信任的同伴，也是讲发出一个Me Too的声音。虽讲伫伊身躯边的人无真好的来陪伴伊，甚至无互伊真好的安慰，但是咱若是即件代志发生伫咱的教会内底咧。也是讲，咱的教会内底有即款的兄弟姊妹，也是讲，咱的教会内底的同伴有真正有艰苦的代志，无法度讲出来分享的代志，咱敢有愿意去听到即款真微细的声音？透过咱的兄弟我嘛鼓励咱的兄弟姊妹，透过 Me Too 的即个运动、即个声音，嘛是来提醒咱家己，嘛爱来勇敢来分享家己生命的故事。因为当咱分享生命的故事的时，嘛会当来互别人看见即个中间要安怎来互相来陪伴，来求上帝会来医治咱。所以透过即个分享家己的生命过程，嘛会当来伫即个中间来超找做伙经过遮艰苦、行过遮的路径的遮的同伴。就亲像我一开始所讲的即个 Me Too， 就是我也是即个意思。就是互彼此理解的心，因为 Me Too 的运动的兴起，将遐受伤来到教会，也是讲伫咱身躯边的人，拢会当透过咱的分享，来彼此连接做一伙，透过耶稣基督的疼，来互相陪伴家己彼此，互 Me Too 的声音变做一种气力，变做一种勇气，
互咱每一个人会当来陪伴兄弟姊妹，行出黑暗的道路，伫主的光内底彼此相挺。所以我常常甲人讲，当咱拍开家己的心偌济，人就会当用你拍开的所在来攻击你。但是当你拍开偌济，你身躯边的人嘛会当用偌济的疼来疼你。所以伫即个教会是有信任、有上帝的疼的即个环境内底，鼓励咱每一个兄弟姊妹勇敢超出恁的同伴，来分享恁生命的故事。伫即个分享的中间，你嘛讲，我嘛是安尼经过，我嘛是安尼艰苦的，然后彼此陪伴，行过人生真济艰苦的时刻。咱做伙来祈祷。听阮的天父，有时阮时常将你的恩典看作理所当然的，甚至有时阵伫阮的生活中间，阮拢无够警醒，时常互家己陷入伫容易受伤害的所在。主啊，阮的生命中有侪侪的空喙，是你拢知影的。阮已经袂记你的空喙，你嘛拢知影。阮当心透过祈祷，恳求你的疼，就伫阮的中间，互阮彼此的分享，甲拍开心门，伫这你为阮设立的属灵家庭内底，起做一个彼此医治甲陪伴的关系，互教会成做互人的心得到医治甲安慰的所在。也求你的医治的灵，透过阮彼此的代祷，进入到每一位需要互人医治的兄弟姊妹心中，成做因重新徛起的气力。安尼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即摆咱来唱一首圣诗184首，184首。上帝疼他哪会遐大？上帝疼他哪会遐大？欢喜施路互我，经我微微小苦的人，互我介意群我，因为我知所信的救主，若亲信我靠。为得伊保守，为保守所教导伊的，为保守直到迄日，请起你来唱全首。上帝疼他哪会遐大，欢喜施路互我。经我微微小苦的人，互我甲伊群活，因为我知所信的救主，若亲近我靠，为得保守，为保守所教导伊的，为保守直到迄日。耶稣阮对咱的热情，充满伫我心内，因为对信心敬互伊，是为平安自在。因为我知所信的救主，若亲信我靠，为得保守，为保守所教导伊的，为保守直到迄日。信心感动哪会遐宽，互我凊彩过时，亲像互伊亲像甲
请坐，即摆咱来奉献。即摆咱来报告，伫报告的台先，咱来读今仔日的经句2摆，请。你的嘴拢毋通讲出垃圾话话，多多着讲好话，照及时的欠亏来做就医，好听的人得着稳定。以弗所书4章29节，恁的嘴拢毋通讲出垃圾话。多多着讲好话，照及时的欠客来做就医，好听的人得着稳定。所书4章29节。即摆咱来看周报的第3面，圣工分担。后礼拜，台语的礼拜领袖是赵以诺长老，属内是张景伦执事，属经是杨如意姐妹，献诗是少年团契，
书痕是郑仁娇执事、许冠成执事，交代是郑仁娇执事、郑美霞姐妹，音孔是施浩轩弟兄、彭仲亮执事。来看来酒的聚会内容。拜三的查经祈祷会，是要来看撒母耳记后段的第5章。主理是李豪传道，司会是张义如执事。后礼拜第一礼拜经文第8甲信心跟新信息的甲经文，请大家家己来看。即摆咱来看教会消息报告第6面。第一点是中集会开会通知，本主日中昼12点半要来召开会议，请中集来参加。第2点是助理学的报告，本主日学办理升级礼拜，邀请大家一齐来祝福咱的小朋友，让他们有耶和华的灵住在他们身上，就是使他们有智慧和聪明的灵，谋略和能力的灵，知识和敬畏耶和华的灵。那我们有很多小朋友有升级，那高小升少期的有詹仁普、吕新妍、陈佳琪、陈其光跟刘月彤。中小升高小是施宇安跟李家盼。那初小升中小，罗子玲、李承安、吕一如、彭世谦、许其乐、刘洋洋。幼稚班升初小，许其爱、周宇恩、刘义成。第3点，少年团体跟麻辣团体报告。那少期升麻辣团契有许多的这个新生，华慧谦、林崇慧、张赫、许承恩、许明跟方爱薇。第4点，沙劳的亲子室，沙劳亲子室已经完成这空间甲这玩具的消毒，对本周就要开放使用。那助理期待会当有新的同工会当加入来广告书的活塞，来启动这幼班的助理礼拜的活塞。邀请有感动的人，兄弟姊妹一齐来同工。第5点是新礼典，10月1号，将会来举行这新礼典。那有被洗礼跟信礼的人，请干事来提报名表。听写了后，交互牧师。第6点，圣工的事奉表，请各团契来交后一季的聚会表互干事。那期限是9月15号以前。第7点，奖学金的申请，欢迎新加符合标准的人来申请。总平均是高中是80分，高中职、大专研究所是75分以上。高的期限是10月1号。那将即个申请单正本甲申请表交互干事。第8点是圣诞节报佳音。12月24号是圣诞节报佳音活动，邀请兄弟姊妹一齐来加入咱的生活社区，将这平安的福音透过歌声来播用耶稣降生的福音。咱就无有一个第9面，大家会当来详细的迄个报名表甲方法可以看周报第9面，那请大家自己来看。这些报名表其实现在都已经放在1楼的柜台，那大家可以自由的去填写。第9点是助理有这桌球班、手作班的报名。那对于今日后助理的9月10号开始上课。第10点，台北中会举办的这个净滩活动，日期是10月14号。那集合的时间，那个上面像写的上午10点是在3支海滩聚集的时间。那若是你要对教会出发是8点，伫教会。那集合的地点是开元间加木星路口。那地点是3支海滩，费用是每一个人200块。
那自备品是帽子、防晒皮、运动鞋、水、浴巾跟轻便雨衣。那报名的这个日子是9月20号。哦，若是你要报名就这赶出来登记甲入籍。好，以上。今日敢有新来的朋友有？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真欢喜吼，有两位兄姐有两位姊妹来到咱中间吼，是庄玉玲姊妹，请起立，咱甲庄黄月姊妹啦吼，伊是伊的妈妈啦吼，那是伫政治大学来服务啦吼，那住伫阮边仔吼，那真欢迎恁吼。好，即摆咱来带刷尾背信息394首，394首，即时礼拜就要刷，请起立，咱唱全首。咱同心来领受上帝祝福，愿天父上帝所赏赐的平安甲喜乐，主耶稣基督所带来救赎甲毋忘，信心同在扶持帮赞，甲恁众人伫地对一粒到永世代无煞。阿门。请坐，麦倒。